Apple Watch 3和4的区别。大小方面， Apple Watch 4升级到了40毫米和44毫米， Apple Watch 3的为38毫米和42毫米。处理器方面，Apple Watch 4升级到了64位双核 S4 处理器加 W4 无线芯片，速度相较于3处理器最高提升2倍。 Apple Watch 3使用的则是32位双核 S3 处理器加 W2 无线芯片。心率传感器方面，Apple Watch 4升级到了第二代光学心率传感器，并增加了电极式心率传感器。